因为你要换一下、啊，你明天吃蛋饼，你再吃松饼干的，而且我要很早就起。面呢？明天在我还个班呢。啊，你够熬哩，大熬哩，你用要吃馒头，你要换一下。我拢好啦，现在。啊，你要做咩？阿丽还有。来还有，我们都吃光光了，都没有带外带。他可能闻到我们身上充满了肉味。然后你们每个人好亮，然后你们每一个人，你们居然去吃，然后每一个人有带食物给他，你们居然去吃好亮。